主料：斑鸭一只，小葱五根，辅料：盐3-4大匙，花椒25克，料酒适量，生姜一小块。用餐人数1-2人。盐放到炒锅里，用小火炒至盐微微发黄，将花椒放入一并翻炒，至花椒出香味，关火盛出椒盐。洗干净的番鸭用厨房纸巾擦干水分，将炒好的椒盐抹地鸭子全身、翅膀下面、腿根处都要仔细抹到，然后用保鲜膜紧紧地把鸭子包裹起来。抹椒盐的时候，很多花椒会掉下去，等用保鲜膜包的时候，就给再撒到花椒比较少的地方，顺势包起来，就不会掉了。铺好保鲜膜的鸭子放到冰箱冷冻层12-24个小时左右，便可以取出解冻。解冻好的鸭子剥去保鲜膜，用清水将鸭子上的椒盐洗去，小葱和姜块洗净，塞进鸭肚子，用厨房纸巾把鸭子表皮的水分擦干，再刷上一层料酒。锅里烧开一锅水，将鸭子放进蒸格，中大火30分钟，出锅，蘸进装盘，淋上蒸鸭子时盘子里的原汁即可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